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台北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台北市政府推广跨域观光旅游，整合北市及邻近都市的热门景点场馆、多元交通工具及商圈购物优惠，推出北北基好玩卡，八月全面升级，还把范围扩大到桃园。迎接暑假出游热潮，台北市观光局携手新北、桃园、基隆跨域合作推观光旅游，邀请国内外旅客来北台湾创造夏日美好回忆。民国106年起，北市推出北北基好玩卡旅游票券，整合台北市、新北市及基隆市热门景点场馆、交通及商圈购物优惠大礼包。近期更是加入桃园，让跨县市旅游更热络。那大家常常夏天都觉得说，我就是要去好山好水的地方，可是却不知道，其实台北就北台湾就有好山好水哦。所以我们今天其实是来放送我们的好山好水。其实这样的一个合作，从106年北北基就有一个好玩卡，那现在大家知道7月1号以后又有北北基桃的都会通。也就是说，在交通上面，这4个县市，你等于是一票到底，就可以畅行无阻。那在这个106年，台北市政府、跟新北市政府、跟基隆市政府的北北基好玩卡，其实到现在已经卖了将近160万套。那在今年呢，景点也扩增了，从18个景点到22个景点，甚至。我们的大礼包，像每一个县市都有大礼包。台北市政府就是大勇猫哦，大家都知道大勇猫呢是哪里？大稻埕、永康商圈还有猫缆。所以最近大家都知道，我们有一个猫乐动，猫动乐的券，一日票99块，猫缆跟动物园也卖得非常好。一个观光绝对不是单玩一个点，它一定是一个区域观光。那所以呢，我们在想说，这个观光客从这个桃园机场一下来之后，透过我们这个桃园市政府有这个完善的这个机场，那一路我们这个到了我们这个台北、新北还有基隆，那其实它是一个区带的这个旅游地带哈。那除了这种台北市刚才讲的非常多的，他们现在目前在推的活动之外呢？那其实我们新北也推了蛮多的这个活动哦，包含我们紧接要下来的，就是我们这个暌违3年哦，已经停办3年的这个国际共寮国际海洋音乐季哦，即将在8月初开始。那紧接着呢，在下3个礼拜哦，也是8月哈，那我们有这个河海音乐季，那在这个淡水的渔人码头，还有我们的这个新北大都会公园，那整个独立乐团、独立音乐哈会带进来。那其实不止这些音乐的响宴之外了哈，那其实我们在整个这个新北其实有非常多的海岸观光线，还有山哦。那海岸大概有145公里哦，那山有大概80%是浅山哦，所以在山海的资源是非常多的哈，包含我们的这个整个北海岸里面哦，我们有这个闻名的深澳铁道自行车哦，那从我们的暑假7月1号到8月底。这个有新，这个我们的心愿七夕啊，那在办，所以说欢迎大家来这个我们的深澳铁道自行车来走哈。那会提供除了现在今天在现场，我们桃园馆、新北馆以及我们台北馆给大家的优惠之外呢，以后唱完基北北桃还有新的优惠哦，现在都在努力当中。那包含这个我们新北特有的这个青春山海线的这些品牌呢，桃园也都不会落人后，努力的加入。刚刚有说的这个台北的好玩卡呢，桃园一样不会落人后，努力的加入。更重要的是呢，今年在8月11号到10月15号的时候呢，延续整个夏日的风情跟夏日的活动，我们桃园有推出这个世界客家博览会。有相关多的这个绝无仅有的这些客家风情跟文化让大家体验，而且大家应该都明白哦，
在海边哦，现在唯一有留下来我们传统客家捕鱼的这些文化以及方式的体验的，只有在桃园，在我们的新屋地区哦，在我们的石户，我们的那个博物馆里面有哦。那除此之外哈，可能要到比较远的澎湖，可能才可以看到这个石户哦。那如果您想要在夏天来体验这样子的传统的勘钩、传统的海客文化，桃园绝对是首选哦。更重要的是，基北北桃联合起来的密度哦，在非常炎热的夏天，我们也有非常多提供免费吹冷气的场馆了哈。所以说，也有非常多这些免费的场馆，在桃园我们客家世界客家博览会举办期间，有我们的世界馆、台湾馆，还有非常多的这些客家的这些副展馆，都可以进去让你看到非常多的文化展场，又能够体会现场哦。那包含我们传统客家文化里面非常重要的我们书法艺术哦，在我们的恒山书法馆里面哦，也可以去体会。西龙在今年也推出一系列的夏季活动，那我们在7月22号就开始启动，包含我们有一个全国性的街舞大赛，那以及我们系列的海洋活动潮境海湾节。潮境海湾节的部分包含市集、音乐会，还有我们最知名的索管祭哦。除了搭船搭飞机到外岛以外，最方便的选项就是到我们基隆来体验这个索管祭的活动。那除了这些活动之外，就是为了未来我们也会持续跟台北、新北还有桃园在延伸更多优惠的一些活动哦。那也欢迎各位朋友可以拿着北北基桃好玩卡一起来畅游我们好山好水好海洋。台北的大稻埕夏日节仍持续热闹进行，烟火秀璀璨河岸，还有专属游船行程。另外像是公馆自来水园区、大家河滨公园都推出戏水行程，各区因应夏日都有特色活动，欢迎民众来享游夏日。记者温俊台北报道。为了鼓励民众培养规律运动的习惯，大同区健康服务中心规划出43条健走路线，特别编制了动吃游大同健康运动饮食手册，提供民众索取，并结合台北市孔庙7月25号举办 Let's Work 去游大同健走活动，完成健走集章送健走三宝，欢迎民众一起来参加。自然摆动兼放松。高龄90岁的长者示范跟着健走口诀，以正确的姿势进行健走运动。健走是世界卫生组织认证最容易被实践，也是最为推荐的身体活动。由于不需特殊装备，对没有运动习惯的民众，只需加快平常走路速度，达到些微流汗的程度，就可以产生运动效果。第一个口诀是抬头挺胸，缩小腹。抬头挺胸，缩小腹。可以看到姐姐中气十足哦，是90岁的姐姐，而且我80岁认识她的时候还是一样这么青春哦。再来第二个口诀是双手微握放腰部。双手微握放腰部。好，第三个口诀这是很难做到的哦，但做出来就会非常的腰娇美丽哦。自然摆动肩放松。自然摆动肩放松。好，最后我们就要来迈开脚步向前行。其实平常呢，你只要加快自己的走路速度，打到有些微流汗，它就已经达到了一定的运动效果。最好的时间就是利用上下班通勤，以及平常逛街压马路的时候，或者是购物的时候都可以来执行。其次呢，通勤的时候是最好的执行点哦。如果你愿意提早1或2个车站下车，你就可以大大增加你的身体活动距离。大同区健康服务中心结合运动专家进行步道安全评估及实地健走后，规划出43条健走步道，并设计动吃游大同健康运动及饮食手册，让民众可以依照自己的体力喜好或住家附近地点，规划不同的步道路线来健走。那为了鼓励民众就是养成每天规律运动的一个习惯，大同区健康服务中心那今年就是结合运动专家，在辖区内的健走步道，我们有进行安全的一个平和，还有实际的一个健走。那之后我们就规划了6大类型的一个健走步道，那包含历史人文，然后淡水河滨，还有林地公园，那购物、通学、通勤的这种步道。那我们希望这些步道可以让民众可以就近来健走。
那今年我们大同区健康服务中心也设计了一本动吃游大同的健康运动饮食手册。那我们的手册里面就包含我们的健康饮食，然后运动类型，还有我们的活动装备，还有运动伤害的一个处置。那最重要是我们将这43条运动的一个健走步道的一个资讯啊，放在我们的手册当中，好，让民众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然后还有体力，还有在家附近的一个点来进行健走步道的一个规划。那这个手册的部分呢，可以欢迎民众来我们这边索取，那或者是自行下载我们的一个手册电子版。另外，大同区健康服务中心与台北市孔庙合作，将于7月25号举办 Let's Walk 去游大同健走活动，包含健走教学及孔庙健走义务体验等活动。完成所有关卡可获得健走3宝，名额有限，欢迎民众把握机会报名参加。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台北市卫生局公布112年第三波散装饮冰品及配料抽验结果，共计抽验83件，其中有12件的饮品经过初步抽验结果仍然是不符合卫生标准，处分制造业者新台币30,000元以上300,000元以下的罚锾。炎炎夏日是饮冰品消费旺季，为维护消费者食用饮冰品的卫生安全及品质，卫生局抽验散装现场调制手摇饮冰品、食用冰块及配料，抽验83件饮冰品，其中21件饮冰品抽验结果不符规定，经通知业者限期改善，复抽结果仍有12件产品不符规定。以往其实在检验的部分大概是以大肠杆菌、沙门杆菌为主，但是在110年的时候，我们食品中微生物标准有做一些修正，中央有做一些修正，所以肠杆菌科这个是我们新的检验项目。那大家也可以看得到，这次12项不合格的检验不合格项目都是肠杆菌科。那给大家一个小资讯，其实肠杆菌科它是一个存在在人体或者是动物肠道的一个细菌群，那当然它可能也存在于土壤或者是水分当中。那当这个肠杆菌科存在于食物当中的时候，它其实它可能会造成食物容易腐败，所以为什么我们会把它做成一个食品中微生物的监测标准，这个是主要的用意。那当然大部分的肠杆菌科其实不会造成所谓的疾病或者是身体不舒服，但是如果一旦它大量生长，或者遇到抵抗力比较弱的人，他可能就会造成腹泻，那也有可能造成尿道发炎，那最严重的话大概就是败血症的部分。好，所以这个大概是我们在做饮冰品监测的时候最蛮重要的一个指标。这次复检不合格共有12件冰品，包含永康街思慕席香脆花生蜜玉雪花冰、芋头芋圆牛奶雪花冰、久仰茶食文化永康店探春红乌龙、Godiva巧克力、微风南京店黑巧克力双麒麟、莫凡比庆城店欧利欧巧克力酷冰乐、仁从众后切牛排台北光复店的麦香红茶、进发家大安店的祖传绿豆沙、万丹红豆沙、三良品茶的100%绿豆沙沙、前都火锅内湖成功店双麒麟以及黑丸嫩仙草古亭店的四季清茶。那当然我们也提出了我们卫生局会到现场稽查的5大重点，第一个刚刚讲的工作人员手部，因为其实手部如果有伤口的话都容易有金黄色葡萄球菌的一个感染，也容易造成食品中毒，所以我们会检查人员的手部是否有伤口，如果有伤口的话一定要完整包扎，而且戴上透水的手套才可以做食品的接触跟操作，那不然就是不能去操作所谓的食品的部分，不能去收钱然后做其他不跟食品接触的一个部分。第二个，我们不一定要定期消毒，因为我们现在这些饮冰品是不会再加热的，所以其实除了器具以外，抹布常常是大家忘记的一个重点，你要适时的消毒然后跟清洗。第三个，刚刚讲的工作人员要戴整齐的工作衣帽，好，那尤其是那个帽子的部分，避免毛发的掉落。第三个，其实也常常会忽略其实我们捞冰块或者捞配料的那个勺子，不要直接丢在冰块里面，或者是丢在那个配料里面，应该要有个干净的容器具放在旁边。好，所以其实你可以试想，如果你们家有制冰机的话，你如果把制冰勺放在冰勺放在里面，那冰块在做埋上去的时候，你要拿着冰勺的时候怎么办？
人是手要插进去把那个东西捞出来。好，所以其实冰勺的一个卫生有的时候会影响到冰块的卫生。好，再来的话，台面是要适时的保持干净。好，就是说当有东西掉落的时候，你应该把它擦干净，因为刚刚讲的现在的今年夏天特别特别的热，温度特别的高。好，你如果有一些配料或者是有一些汤汤水水滴在上面，你又没有适时的去把它擦干净的话，其实温度越来越热，它就可能在你的台面上变质，而去污染到其他干净的食物。好，所以这个五大环节跟五大重点也特别提醒大家。卫生局提醒业者应重视制作过程、环境卫生及自主管理情形，注意冰箱储存温度控管，食材适量准备，为使用者适时冰存，定期更换制冰机或饮水机滤芯，以确保食品安全卫生与消费者权益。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台北市文山区三面环山，拥有丰富的山林生态与平原田野风光，还有全台闻名的茶叶、竹笋等农业特产。七月十五号起将连办四场台北猫空茶会，邀请国内外游客来一趟文山小旅行，细细品味台北城南的另一种魅力。跟着笋农的脚步走进竹林小径，我们的目标是夏天的宝石绿竹笋。看到头了。在挖掘中，笋尖慢慢露出，怎么快速找出有竹笋的地方？有竹笋达人称号的老泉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周良泉笑说，跟办案一样，要先发现蛛丝马迹，看笋丛上面的裂缝，它裂缝底下如果有竹笋的话，它裂缝会呈网状，网蜘蛛网状，裂不是单一，它是会不规则的好几个条纹的，底下一定会有竹笋。到了，差不多了。发现竹笋位置后，如何切才能完整取出竹笋也有诀窍。像这样子最肥大的地方是在这边，我们再往上一点，往上一点，往上一点下刀，直直切下去。随着清脆的声音，在笋农指导下，台北市观光传播局长陈淑慧亲手采摘竹笋，直说笋农真的很辛苦。其实这件事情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尤其采竹笋要一大早，大家在睡觉的时候他就要采了，所以它是一个非常辛苦又要力气。这也是台北市老泉里，离台北市区只有20分钟的车程，是台北重要的竹笋产地。产季从四月到十月长达6个月，曾连续6年拿下绿竹笋评鉴冠军。老泉里长周良富透露种出冠军笋的秘诀。老泉里的农民都还是延续着我们最古老的方法，用有机无毒，我们的有机肥是用我们的那个黄豆，1包900块的黄豆下去做有机肥，所以它的竹笋会甜嫩。跟外面市场的是不一样，还有特别它的笋子的香味。白天休息，夜里摸黑采笋，除了新鲜外，笋农更坚持的是对消费者的信用。我们都是现挖现卖，对，现采现卖，对，新鲜，对，直接到市场，人家都已经先定走了，不然就是隔之前2-3天，就人家都已经先预定了，所以一定要现挖，这是信用的问题了。刚出土的竹笋现场剥壳直接品尝，又脆又甜，真的好吃。又脆又甜，真的好吃，只有在这里啊。绿竹笋还可以入菜，除了自家招牌的酱笋，老泉里长周良富特别请主厨用绿竹笋、麻竹笋、田龙笋及绿壳笋这四种竹笋做出竹笋大餐，证明不管是哪种竹笋都可以变身成美味佳肴。弯弯的那种要吃原味，就是要用最原始的方法，就是凉笋，就不用其他的调味料。那如果直直的那种，就是没那么漂亮的竹笋，就可以做成，你就用其他的味道去压它的苦味，对，这样就很好吃了。以后我们在市面上看到，麻竹笋应该可以怎么料理啊？田龙笋啊，是煮汤也好，炒也好，还是我们的乌壳绿？也可以卤，也可以炒，也可以煮汤，可以多元化。镜头转到猫空，青年茶师张环硕正在示范如何泡出一壶好茶。
包括放入壶内的茶叶分量及水温掌控都是关键。生茶像包种茶，我们这边比较出名的。那包种茶的话，我们建议会放茶壶的5到6分满。对，因为它是条状茶，它不会膨胀的太明显。像轻发酵的茶，我们建议大概85到90度左右。对，那熟茶的话，像铁观音，我们建议用滚沸水，大概100度左右。张环硕泡的是文山区最有名的包种茶。茂峰地区因为地形气候适宜，100多年前就从大陆引进茶树种植。除了清新有花香的文山包种茶外，充满喉韵的铁观音茶也很受欢迎。铁观音的话也是我们茂峰地区比较有名的茶，那它是跟一般其他茶种差别扎在有团楼这个部分。对，那它有带熟果香，还有它特殊的观音韵，它比较着重在喉韵的部分。不只有好茶，茂峰还拥有环境优美的步道，视野辽阔的山林美景，加上紫兰宫等百年庙宇，观光资源丰富多元。地方因此特别培训出一批导览人员，希望让游客能更深入认识茂峰之美。到一个地方旅游呢，一个解说是一个灵魂人物，可以把这个地方解说得非常的好。所以我们这里呢，我们在地培训很多我们在地的导览人员，那我们都经过老师的受训，我们也都有解说的证照啊，所以有大概有10几位、20位的解说人员，都可以把我们这个地方讲得非常的好，也可以带领大家来享受我们这里美好的空气跟美景。不管是在老泉里探寻绿竹笋产地品尝竹笋大餐，还是到茂峰茶坊泡茶吃茶点赏美景，老少咸宁动静皆好玩的旅游新亮点，很获国旅业者肯定。我们大家台北市以前都认为说只有阳明山是 后花园，那其实在茂峰这个地方，在近几年来我们台北观光局这边在推动山猫整个活动的内容里面，其实让我们知道说其实山猫这边有相当多的物产人文以及非常多的自然景观，那台北大纵走也是我目前台北市在这边非常棒的一个登山景点，所以也希望说我们所有的旅行业者或是我们所有的旅人可以再多看一下我们台北这块非常棒的一个地点。加上全台路线最长的猫空缆车及平常不对外开放的猫缆储车区，台北市观光传播局长陈淑慧期盼与在地里长、农民和业者共同努力，邀请游客透过多种沉浸式产业活动体验山猫旅游魅力。有很棒的农产品，那加上它这里其实不管是台北大纵走的第七段、哦、那另外还有很多的步道可以让你登高望远，从这里很容易就看到101、哦、台北市区。那另外还有很棒的，我们讲文化跟文化有关的指南宫、中顺庙，还有幽人神谷，那这些地方其实都是旅行者的天堂哦。那小朋友又可以到动物园，所以木栅这里就是一个人文荟萃哦，又而且又是好吃哦，大家就看到的绿竹笋哦，那好玩的地方，所以欢迎大家抽空，尤其夏天夏日炎炎，有点走到山上，温度降个几度，让大家神清气皮哦，是非常棒的体验。观光局方面表示，今年7月到8月登场的台北猫空茶会，有别于以往活动，将由在地茶人带领民众学习专业泡茶技巧，还有以茶入味的私房手作甜点，邀请国人趁着暑假安排一趟深入大山猫地区的秘境探访之旅，感受前所未见的台北城南风情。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许多民众规划出国，但各国家因为气候环境及卫生的条件差异而有不同的疫病风险。台北市卫生局就提醒民众，可以在出国前2到4周安排旅游医学门诊咨询。随着疫情解封及暑假到来，许多民众规划出国，为降低疫病感染风险，卫生局建议民众可在出国前2到4周安排旅游医学门诊咨询。而目前总共有5家医院设有旅游医学门诊，可提供个别化的咨询服务。我们讲究的是个人全面全人化，那会依照每个人的状况，去的区域量身打造，要去哪里，需要什么疫苗，当地的疫情，那还有一些工作上或者是留学上需要的表格，我们都可以帮忙填写。那至于如果慢性病的病患，我们也可以根据他的状况，那会诊不同的科别，
在他回国之后再看看他有没有什么问题。那我们提到了旅游的疫苗，最常见的这张小黄卡大家应该不陌生，在 COVID-19 之后只要出国有一阵子都需要纸本的小黄卡。那因为台北市政府的努力，我们现在有线上版，那但是有一些国家依旧需要出示纸本，以及黄热病的疫苗现在是需要以纸本的方式呈现的，所以在去许多有黄热病盛行的国家还是需要这张疫苗证明书的开立。王俊奇医师建议民众出国前可准备旅游健康包，包含检疫医疗用品，持慢性病连续处方签者如预计出国超过一个月，可凭机票等证明文件多领一个月的药物。然后在出国前我们也会建议说，根据去的地方不同要有自备一个旅游健康包，因为在当地就医可能有一定的困难。那例如说如果去日本的话，其实像 OKBOOM 啊、沙布啊这些他们药妆店四处林立，就没有需要一定要携带。那如果需要的是一些攀岩的过程，或者是登山的行程，那我们就会建议要需要一些外伤所的药物。那最常见的大概就是一些感冒药啊、止咳啊、止痛药，然后以及退烧药。也会根据每个人的状况不同，我们可以来做旅游健康包的那个分类以及建议。在出国旅游呢，有几件事情要注意哈。在出国之前，建议可以到疾管署的网页查询旅游地有哪一些疫情资讯以及建议。那如果说可能要到这个比较陌生的地方，比如说非洲哈，那或是旅游地你不晓得有哪一些风险，那是不是要接种预防针，或是有一些预防性的用药，就可以到我们旅游医学门诊来做咨询准备。那在旅途中呢，包括在国外航班上，那或是在邮轮上呢，也有一些注意事项，那要特别了解可能的风险，比如说要做好个人的防护措施，包括戴口罩，那或是做好防蚊的措施哈。那同时呢，也要做好这个饮食卫生哈，那跟相关的这个风险像不要接触禽鸟或是野生动物。卫生局提醒民众，在飞航途中及出国期间，仍需留意卫生及健康问题。回国后21日内，如出现发烧、腹泻、皮肤出疹等相关症状，请尽速就医，并告知医师旅游史及接触史，作为诊治参考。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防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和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台北市政府市长与里长有约，第六场来到中山区，总共有16个提案。市长蒋万安与相关局处一一回应，针对地方有南大安、北荣新的想法，市长蒋万安指出，目前文化局正整合公园处、产业局，希望打造荣新花园音乐季。一进会场，市长蒋万安便与每一位里长热情握手打招呼，紧接着便开始进行座谈。金泰里里长尤敬义建议，敬业四路与乐群三路交叉口共有平面停车场，改建成复合式停车场。蒋万安也做出回应。其实我想不止在我们尤敬义里长这边啊，或中山，其实台北市各地哦，都有一些闲置的空间，不管是私有的土地、建物、宿舍老旧，那各地方也都有需求，需要长照、图书馆、公托、公幼等等。那我们上任之后，我们希望能够做一个更有效率的每一个人的配置，所以我们成立了
市有资产供需整合小组，由秘书长当召集人，然后整合所有的闲置空间，包括 B6D 来 DJ 这个原本的停车空间哈，那未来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它做一个多目标的大楼？所以第一，也请公所这边就提案送到我们的审议小组里面，由秘书长召集各局处。第二，未来的方向我觉得很重要，一个是要看未来五年十年的需求，而不是看现在，看现在其实不准，现在可能讲啊没有这样的停车需求啊，这里小家庭不够啊，没有不够多，我们不需要公托，不是，我们要做一个长远的规划，啊，第二也是要看，也要聆听在地的心声跟需求，到底在地的乡亲要什么，里长的意见就很重要，啊，所以我们会朝这两个方向，来做规划，所以我们送到这个平台以后，也会持续请里长提供意见，啊，希望未来我们到底要放什么样的服务进来，啊，才满足地方的需求。永安里里长唐凯汉提案要求市府严拟科技执法进入巷弄，蒋万安在听取警察局意见后表示，科技执法有其限制与必要条件，市府会再进行评估。我想一开始是希望先让这些违规的这些民众，对他们产生一些吓阻效果，就让他们了解到说，哎，警察会来，在特别的时段尖峰时间，我们来执法。当然，我们也以不太过分加重警察负担为前提啊，来进行啊，先劝导，然后劝导不听，我们再开单。那第三，我想我也会请包括我们交通局啊、交通处等，来去看看当地还可以做什么样的规划啊，多管齐下的方式啊，不管是路行的规划啊、标示啊等等，啊，就是希望在下课的时候，因为那边有很多的安亲班哦，了解或补习班哦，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先透过这样的方式啊，先来改善哦，每一次在安亲班、补习班下课时候，很多家长为了接送违规停车的情形，那保持巷道的畅通，因为它是补习班，所以不是学校，我们也没办法划设这个接送区啊，所以这个部分我们透过多元的方式来进行，所以这一案，我们请警察局啊加强执法，交通处这边去现场实际了解，看还可以透过什么样设计规划的方式来进行。好，那我们这一案就先列管三个月。中原里里长罗崇华提案表示，仁德公园所种树木和根病严重，是否应进行全面检测？蒋万安指示公园处要找出防治方法，彻底解决问题。其实里长都就了解了，因为他们在第一线哦，照顾公园，其实看了很多。那先看罗里长这边哦，公园处这边会先就仁德公园啊，我知道到七月中的时候先完成土壤的改良，然后后续好像等秋凉的时候会种新的树啊，当然这可能就需要时间。那第二个罗里长希望的是有没有一个能够治本的，而不是只是治标的方法。那公园处刚刚有讲到，就是说这当然你们不管是透过米格路啊等等各种方式哦，那还是请公园处哦要想一个方法哦，三个月的时间你们去邀请专家学者，包括我知道你们好像也有跟台大的团队合作啊等等，或是参考国外的做法，然后也去聆听里长们实际在处理他们了解或是他们处理过的经验来参考，就台北市各区褐根病的问题，到底我们怎么解决？我不要说今天好，你说好，我们重新住，哎，有小树，然后等了五年，五年没等到，然后又有褐根发生，又重新来一次。好，所以这个请公园处三个月时间去好好研议一个方案出来，来根本的解决褐根病的问题。
另外地方有南大安、北荣新想法，蒋万安表示，目前文化局正整合公园处、产业局，希望打造荣新花园音乐季，举办地方活动，建立市集、萤火虫保育等生态活动，成为另一个市民朋友日常游憩的好去处。另外对于关系着中山区未来发展的一滨拆除案，蒋万安表示，一滨确定会在明年春节前后就会拆除，后续用途有一些考量，但目前相关计划都还没有确定，仍需整体规划评估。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台北市政府持续推广台北友善店家服务，除了新增多项友善服务项目外，更邀请到创作歌手魏佳莹为友善店家创作主题曲。另外延续台北有故事主题，还有七场次的体验小旅行。创作歌手魏佳莹亲自唱出自己创作的歌曲，这是台北友善店家主题曲。已经在台北市居住多年的魏佳莹说自己真的很喜欢台北，泡在台北超过24小时，因为我就住在台北。哦，有没有什么特别去截取灵感的方式呢？因为其实我在台北也住了好几年了，但就是那时候刚搬上来的时候，然后朋友都会担心我，想说问我会不会不适应或不习惯。我想说，我好像觉得蛮好的，这个问题，对，而且很喜欢台北。我还有就是早上嘛，然后你好就是こんにちは，那白天的时候。哦，白天才可以用。对对对。啊，晚上是要用。こんばんは。与魏佳莹联手拍摄外语宣导片的网红伊库老师也分享自己与友人在台北店家消费的经验，直呼台北市真是太友善了。那个时候是牵着我的朋友第一次来台湾，然后呢来到台湾嘛，然后想要让他说刚刚一点点中文。然后练习他，但是呢没办法，因为大家都会用日文，全部都是日文来回答，所以你没办法用中文，没办法练习，完全没办法。老师在刚刚要准备一下音乐的，有没有？在歌词填空游戏中，俏皮跳着时下最夯的花朵舞。台北市副市长林奕华期盼透过让人朗朗上口的主题曲，加上多国语言的短影音，吸引更多国内外游客到台北体验友善城市魅力。因为我们台北市的观光呢跟消费，我们的诉求的对象不是只有台湾本身的旅客，而是呢是国际友人，所以特别透过伊库老师，我们希望拍国外外国的一个语言，然后来宣传台北，让大家认识台北，也希望能够来到台北来旅行。那另外呢，魏佳莹的部分，她年轻人啊创作一首歌曲来当作我们的主题曲，这个主题曲也希望能够未来我们都用这首歌来当作主题曲，让大家认识台北的友善。因国门开放，已经吸引超过700家店家加入了台北友善店家服务，目前包括有英日韩外语友善、行动装置充电、穆斯林友善等共15项友善服务项目，未来还将加入高龄友善及失智友善，让服务更全面。未来我们还会做高龄友善跟失智友善这一块，把它加进去，那让我们社区，让我们的邻里周遭能够感受到我们店家的一个诚意，这个是非常重要的。那当然最重要是我们把我们的那个商圈推展出去，推销出去，让国际以及国内的各个地方的人士都能希望喜欢来到我们台北市，那这是我们尽最大的力量。除了延续台北有故事主题，规划7场次，带领民众走访西门、中山、大稻埕、士林、万华及民生社区6处特色商圈的友善店家小旅行外，即日起到8月14日，更推出由我带你走创意活动，民众使用店家优惠券或友好金进行消费，还有机会抽到1000元友好金。你可以到我们的网站，好，就台北友善店家的网站，就今年参与的所有的店家的这个我们店家所有的名号，然后呢大家可以去里面玩那个趣味的小游戏，完了之后呢应该就可以得到优待券或是有200元的这个友好金，然后之后你就拿着这个优待券跟友好金，你如果就再去我们的友善店家，就是200多家去消费的时候，可以怎么样，也在 Q几百块一熊好的友好金，可以抽10000元以上的友好金，会有很多的家电产品，总共虽然不多，好，就36万，但就让大家一起来透过这样的过程之中
来让大家更多的店家来认同这样一个友善的概念。林奕华强调，台北市不只有丰富多元的特色景点，还有热情好客的店家服务，欢迎大家一起来感受台北这座城市的友善魅力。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来自汕头的沙茶与发迹自印度的咖喱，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后登陆基隆，在中山区六龙头蹦出新火花，一块来看看在地人的美食回忆。来到中山区六龙头一带，传统美食沙茶咖喱店就站满一排。先来这一家很会炒海鲜的沙茶咖喱店。沙茶咖喱，还有太宰粉。我们这个沙茶咖喱，尤其咖喱的味道特别香浓。点好食材，看老板依序放上满满的太白粉、咖喱粉、沙茶，再加上自制不外传的调味料，入锅爆炒，顿时香味四溢，令人食指大动。再次感觉就这家就味道很浓郁。那如果是想吃辣的人哦，他再加辣椒就很棒。沙茶牛肉吃起来很浓郁，沙茶的味道非常浓郁，然后入口即化，非常棒。再走几步也是沙茶咖喱店，穿烫过的乌龙面软而不烂，西堡沙茶与咖喱融合的橙黄色泽与芥蓝菜，在满盘香辣浓郁的味道中达成平衡。店内还推出无菜单料理，依季节变换。最让老顾客津津乐道的是，买沙茶咖喱就送地瓜。听讲恁家够有食这够有上安吉呢？对，海鲜的足济，咖喱牛肉，透抽都有。这里的美食，这一家是我生活58年来常光顾的炒面。我有朋友来访时，一定叫我带他们到这边来吃。它咖喱味道很浓郁，然后有微微的辣，很好吃。这就是记忆中阿嬷炒茶咖喱的味道。用三鲜呢，用这个咖喱来炒呢，那个味道呢，非常特别，充满了那个南洋的风味。卖着沙茶咖喱的店各有风味，代表生活与日常的沙茶与咖喱是在地人的情感记忆。跟着中山乐林的爷爷奶奶走读踏茶，了解当地的历史文化。牛肉面，没有，是晚上，在这里有两个字，老牛，这是晚上才有开的。原来它有这么多小朋友所不知道的故事，然后也让我们老人家可以去回想到他曾经的辉煌，然后介绍给我们的下一辈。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唤醒老人家的回忆，然后也是呢给我们的小朋友一个原来呢我们的长辈是生活在这样的环境里面。我希望这道料理可以唤醒大家小时候的记忆。还有在地人的好滋味米粉汤，听说老板娘顶着一头酷炫的头发，当地人都笑着说不知道是看老板娘还是看米粉呢。像我们这时段来说看不到老板娘，她的特殊造型看不到。美食故事串起一代又一代的情感，吃尽多元文化的韵味，看基隆发展的缩影，同时感受港口人生的转折与未来展望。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随着老年化及超高龄化来临，失智长辈的人数预估也跟着增加。要带你来看仁爱区安泰乐林站失智社区服务据点揭牌启用。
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和市议员曾纪言陪同失智长者一起比赛，由长者们自己制作的纸杯建玉的游戏，大家玩得非常开心。这是由基隆市卫生局长期照顾管理中心主管辅导的仁爱区机智一起玩学堂安泰乐林站失智社区服务据点正式揭幕启用，这也是全市第九处失智服务据点，仁爱区的第二处，希望可以照顾服务更多的失智长辈，延缓退化。我们进入超高龄社会，我们给人是65岁以上20%，这也很恐怖的事情。好，所以我们积极的要来推动我们的长期照顾系统，不管是失智、失能各个相关的据点，我想对我们政府来说，或是我们民意代表来说，都非常的重视，然后也非常有庞大的需求。那第二个谢谢，要谢谢我们安泰来承办我们相关的这个业务，在仁爱区已经有第二个据点。那你看在座的这些长辈阿公阿嬷，其实很夸大的，跟同学阿公阿嬷一家。所以也有跟我们住在一起的，所以他们在白天的时候可以让出来走走，然后手坐，不管是看电视，然后关起来等戏，然后跑跑下午。其实预防失智之能最重要的就是互动，也就是说他们如果可以在地老化，在地老化什么意思？就是在我们的社区就有一个失智据点，他可以离家很近的地方，他就可以过来，他不会害怕。但你东北是多北京，他在地的社区，他可以出来走走，然后可以继续有社交的活动，可以跟我们的邻居大家在一起聊天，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预防失智失能的功能。局长，你对不？我都有听你的报告啊，所以我想我们会继续来争取推动。未来，我当然还马上公告一下，未来啦哈，赖清德呢，我继续做总统了哈，我们会推动中央的长照政策3.0，会跟地方紧密的合作，不分党派。一定会好好的把我们的长辈照顾好，长辈的生活好，让子女在外面工作就可以放心。对，我会记得阮一寡咧，一寡长辈吼，怎样？我白也是四十岁白是病，愈来愈清楚，愈记愈代志愈多，吼，这是老练之当的吼，咱这无违法啦吼，是不是讲会当讲给一寡哈，即个在这长辈吼，一寡活动吼，啊，当然希望咱的市长吼，咱部分党派吼，甲咱拄仔议长讲，部分党派主所有的恁所有的市长，拢真重视咱的长辈，甲再来咱小朋友这个社会福利吼。希望这个政策会让愈来愈侪。除了议长童子伟、市议员余三发以及曾纪言亲自参加关心之外，包括市长谢国良、国民党立委参选人林佩祥以及民进党立委参选人郑文婷也都指派秘书参加。一向非常重视长者的议长童子伟更是致赠一台 4K 75寸大电视给据点，作为带领失智长者进行健康操影片播放使用，让长者们非常感谢和感动。代表我们安泰的同学，这个安泰第二个据点的成立，感谢长官，各位长官到来，谢谢。基隆市卫生局则是希望继续努力，可以达到每一区至少有2处的失智服务据点。对于咱迄个谢市长吼，对咱议会议长啊，甲余议员甲几个议员吼，咱家人怎啊，大家拢足关心咱的老伙啊，咱一区一区吼，怎啊第九间啊，咱就继续甲拼，看有法度各区拢有2间的失智的据点吼，大家拢较近的啊无遐严重的，咱小可有听。有的事情不记得的时候就来这混乱，这样我就会越来越提起这样。卫生局预估今年内基隆市就会成为超高龄化的城市，也就是每5位市民中就有1位是65岁以上的长者，因此随着老年化及超高龄化的到来，失智症长辈的人数预估也将跟着增加，粗估目前基隆市就有5000人罹患失智症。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讨论多年的安乐国宅一期都更，渴望有一个新的进展。市长谢国良特别到场，与在地的民意代表交换意见，希望找出关键点进行突破，让6号基地能够成功进入都更程序。画面上就是屋龄超过43年的安乐一期国宅，可以看到房屋老旧的样态。过去经过多年的讨论，时常无法达到都更的门槛。
在地方的努力下，安乐一期六号基地都市更新会理事长表示，目前已经取得七成同意，还差六户。基隆市长谢国良也亲自到现场听取督发处的简报。市长谢国良鼓励六号基地能够赶快突破门槛，他也将带领督发处和大家一起来努力。非常谢谢我们那个市府啊，一上任，然后我们小爱爸爸很支持我们，然后呢帮我们就马上这个划那个公划的那个都跟那个地籍这样子，那这样子其实就会让我们的招那个就是下一步要同意的压力其实就会降低。那本来的话可能我们就是要八成才过，那现在就是下降变七成五就可以过。那我现在是七成的，所以呢再差六张，应该就是再差六张，所以我们会努力。那我们其实在这个整个，其实我们是三年前成立的，那我们整个过程就是包括我们的那个议员啊都一直很支持我们。你有需要哦，还没签的，你办个说明会，我可以过来一下。可以，我们本来就预计就现场就签。对，我们其实本来就预计要现场签，还送精美小礼物。好，没问题。现场的民意代表也都希望安乐一期六号基地的更新脚步能再快一点，成为都更的标杆典范。那六号基地已经成为安乐社区一期的标杆，今天如果六号基地它把它完成的话，其他的几个基地才会有那个动力，所以才要拜托市长再找一个时间来给我们所有安乐社区，除了加给我们六期的这些我们委员能够一个鼓励以外，也给其他的基地的一些人员里面能够有一个动力。现在大家比较急迫性的就是刚刚提到的，也是我们在议会那时候有提及的，说就漏水的问题啊。那漏水的问题其实都有，对，全部都有。那所以就是要快一点。对，那漏水的问题短期解决方案就是铁皮屋顶啊，快一点的，但是根治的方法还是要重建。更重要的是说，假设说有天灾来的时候，这件事这边的居民他们的安危是我们很担心的，所以如果这个六号基地能够顺利推动，尽早推动，我认为这会是在我们基隆市，不是只有安乐区，是基隆市一个典范。不要说我们目标当然希望整个范围都跟了哈，但我希望说市府这边的辅导团队应该辅导我们六号基地两件事情，第一个让六号基地能够成为第一个标杆，第二个就是说六号基地怎么样跟以后市长所谓的整个范围的都更以后能够融在一起。四十年来就一直在关心这案子哈，其实历届的议员哈都非常关心我们三民的一些都市更新的一些方案。问题就是说市长已经指示我们明年也希望各位议座支持我们要成立都更专案办公室，因为我们目前只有应该说只有半个科在推动都更，说实在的人手不够。六号基地已经快要完成都更的法规门槛了，那我们如果把它划进公设区域的话，从80%降到75%，其实只欠六张同意书。所以首先我们要请科主委继续努力，欠那几张可不可以开个说明会，小爱爸爸也想要来共同参加。就像我刚刚讲的，现场签同意书还送个小礼物。那当然一方面是讲开玩笑，一方面也要跟大家报告，就是说我们也请议会支持我们明年成立都更办公室。那我们会针对基隆超过50个地区以上的建物，然后我们要同时进行整合。当地民众也都很期待六号基地都更能够为所有安乐一期国宅的都更带来成功的范例，早日让这个台湾第一批示范国宅的都市更新能够尽快完成。记者黄日升、陈淑平、李亮杰，基隆报道。基隆市前无党籍市议员王醒之宣布投入立委选举，王醒之强调环评77事件是支撑他参选的后盾。整整35年，从来没有一个无党籍的立法委员当选过。过去35年来，基隆市始终都是蓝绿轮政的局面，但是我们都知道，大部分的基隆人并没有感觉自己过得更好。一字一句念出参选声明，无党籍前市议员王醒之强调，7月7日协和市街环评的黑箱审查是促使他做出最后参选的决定关键。特别让我做最后决定的原因，是因为7月7日在环保署有关协和市街的违法审查跟黑箱环评这件事情，让我觉得我必须要做这个决定，因为在那整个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有5个立法委员在全场
奋战了5个小时，那我们群众都在楼下待了6到7个小时，在过程中是会非常非常感慨。那我们自己基隆选出来的立委，我们不太有听到他的声音，也没有看到他出席，那反而是其他县市的委员特别在那个过程当中保护基隆港、保护基隆市、保护我们基隆的海洋，我觉得是完全毫不保留、不遗余力。但是我们自己基隆显然需要有一个真正能够为大家说话、能够代表基隆人利益、然后甚至能够为基隆港和基隆市说话的民意代表。王醒之出身政治世家，父亲王拓曾是民进党籍立委，外祖父是国民党国大代表，但他长期投入社会运动，参选声明中强调自己的立场和定位。我的父亲是前立法委员王拓，然后也曾经在民进党内身居要职。我的外公，大部分人不知道，我的外公其实是国民党籍的立法的国大代表，过去也就是我们在讲的老国代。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身上同时会经验到的就是蓝绿本省外省的各种社会文化条件。那在90年代的时候，这种压力我觉得又会是特别特别大。那这段时间这样子下来，我们自己觉得在基隆市有很大的空间是可以真正推动议题政治，用议题政治来超越蓝绿政治跟党派政治，也一直是我们工作的目标。所以对我们来说，我们不认为基隆市真正存在着什么叫做蓝色的群众或绿色的群众，我们认为基隆市已经可以进步到下一个阶段，我们大家是用议题、用政策来分辨政治倾向。好，那这件事情我们觉得在这次的选举当中是有机会可以促成，而且可以召唤更多的朋友愿意超换蓝愿意超越蓝绿和超越政党。我也觉得这是一个可以让基隆市市民找到一种新的出路的过程。所以这次的参选对我来说，它不是一个取得政治权力的工具和途径而已，它必须是一个发动基隆市改变的开始。我们会很努力的把这场选举就作为政治变革的起点。再三强调将用议题政治超越蓝绿政治方法，未来会陆续提出改革方案和政见，希望让基隆从蓝绿政治走向意识政治，成为大家在蓝绿以外的新选择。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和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